王员外，请你自重。苏小姐，言重了。既然醉了，我王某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我夫君是宋敏，他会来接我。你是宋敏的夫人，姓宋的他一个大男人居然躲起来，让自己的夫人来应酬。王员外，宋敏知道你动了他的夫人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我知你用意，但还请你放我走。倒是个智慧超群的女子，宋敏那纨绔子弟既然放你出来谈生意，自然不会在乎你的死活了。王员外，我念在你我两家即将合作的份上，我不动你。以后宋王两家合作，这是多大的生意，你却在这儿被色欲熏心。苏小姐，你也知道，你我两家生意颇大，何不再加深些感情？你放心，咱们两家的合作，我只认苏小姐。你看，这里正是一处好地方，我们且温存温存。苏小姐，我王某自幼练武，你可不要敬酒不吃，吃罚酒哟。来怎么会呢，王员外？那我再敬你2杯。